缅甸执政党全国民主联盟发言人一日向外媒证实，包括实质领导人翁山苏姬和总统温敏在内的许多领袖清晨时间遭到军方带走，随后军方发布声明实施紧急状态，由军方支持的副总统代理总统职务，军政府将接管缅甸一年。发言人与外媒通话时呼吁缅甸人民别仓促行事，但预料自己也将遭到拘留。外媒报道，当他们试着再次联系发言人，电话那头已经无人接听。缅甸政局相当紧绷，翁山苏姬领导的执政党去年十一月在国会大选赢得压倒性胜利，不过缅甸军方不断宣称这场选举有舞弊情势，不愿接受选举结果，当时就让外界担心军方会借此发动政变夺取政权。外媒报道，翁山苏姬目前被软禁在家，缅甸军方已经进入多个省邦议会控制广播电视频道，首都内比都和外界通讯中断，最大城市仰光的手机和部分网络服务也无法正常运作。缅甸2011年结束将近50年的军事独裁统治，2020年十一月的大选只是缅甸史上第二场的民主选举。美国、英国等外交代表机构日前也呼吁缅甸务必遵守民主规范。如今突袭扣留翁山苏姬等高层领袖，军方声称这是针对选举舞弊的回应，让当地持续弥漫着不安的气氛。中央社综合报道。